大家上午好，今天是6月6号。那么今天上午第一个视频，我们主要来聊一聊港股的海尔之家。这一次的品种也是来自于咱们的粉丝约稿。那么我经过这个梳理之后，我发现这个品种整体的走势结构还是比较清晰的，并且后期向上反弹的空间也是比较大的。所以今天专门出一期视频拿出来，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观点。首先我们这里看到的是它的一个周线图从上市开始，先是一波拉升，随后就陷入了这个漫长的调整期。2021年的6月份至今，这个调整都没有走完。那首先我们还是从图表当中的历史高点开始梳理它的一个结构。最高点出现在21年的2月中旬，高点是在 38.45， 第一波的低点是跌到了22年的10月底 19.52。 这次的下跌内部结构它是走了一个双重三浪 WXY 结束了之后，从 19.252 开始向上反弹到了 36.45， 这个反弹的结构也是一个三波的形态 A B C。 至于这个 B 的落点是在23年的12月中旬，还是说是在24年的8月底，其实无关紧要，整体它表现出来的这个形态是已经非常完整了。那如果按照目前的下跌三波反弹三波来看 36.45 之后的走势，这里面存在几种预期。第一种预期，从 36.45 向下，它再次运行了一个三波形态。那么这种预期相对来说低点是 19.24， 可以看到连续3个三波意味着这一次的中长期调整结束了。那么后期整体向上反弹上行的空间就非常非常大，甚至于会看到 31.45 或者说是更高的位置35附近。这是第一种。第二种走势是目前 36.45 向下跌到 19.24， 只是完成了这一次的调整的第一波走势 A B， 后期下方还有一个 C。 那通过两种划分，那么我们就知道了目前的走势其实整体都是看反弹上行，无论是反弹也好反转也好，整体都是往上看。但是唯一的区别是第二种走势紫色段反弹中途之后，它会夭折，再次向下跌破 19.24 的低点。但是从目前的点位来说 22.85 向上还是有空间的。下来我们用这个黄金分割找到它的一个关键的压力位。那如果我们参考第一波的走势，我们可以看到中途的这一次反弹它的力度是比较强，这个反弹的力度应该是在618附近是在618附近。那这一次的反弹，如果我们先当反弹看待的话，那上方的压力位它其实就是位于强一点的话呢是 29.90， 弱一点的话是在 0.5 的 50% 的位置，也就是 27.8， 这个区域是大致是能看到的。这就是对于反弹紫色段的一个预期目标。那如果它完全突破了 29.90， 那么就说明反转。还是刚才所说的，从目前的点位来看，两者的走势出现了局部同向。那下来其实我们简单了，就是寻找下方的一个支撑位，看在什么位置可以参与这一波反弹或者是反转。如果大家有其他感兴趣的品种，也可以继续给我们留言。咱们分析的大类主要是美股、港股、期货、数字货币以及金银油。那下来我们将时间调整到天图。那天图里面其实我们就是看这波从 19.24 到25上涨的第一波走势完成了。第一波走势完成，它必然面临一个次探底的这样一个动作。从短期的日线走势看，我们可以看到向下它是发展出来了一个五波形态，那说明这里的调整大概率是会走出一个三波的535的一个锯齿形，这是最大概率。那对于 19.24 到25这一波走势，我们先保守的定义它为是一个 A 浪。当前的回撤其实就是处在一个 B 浪当中，这个 B 浪还没有走完，我们继续用黄金分割找到它下方的一个支撑位。通过黄金分割的划分，那我们看到了下方的支撑其实距离现在还有一定空间，
大致的位置是在 21.45 或者是 20.60。那也就是说，这个次的调整我们还需要等待这个结构完整之后，才是我们参与的一个重要时机。如果回撤到位，并且形态完整，那么我们就会认为它这个 B 浪的调整将要结束了。剩下的就是等待在相对的低位出现底分型或十字星这样的一个企稳信号。那从目前的走势价格来看 ，22.90 距离下方的支撑带大致是 1.5 到 2.3港币这样一个下跌空间。那也就是说，还有大致 7% 到 11% 的这样一个下跌幅度。所以目前来说，更好的策略是等待价格回落到下方，才是我们真正可以参与的一个节点以及区间。好，今天上午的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一期再见。